过去二度带领的人加上拿下过 HBO 的二连霸，剩五秒钟，赫伯右侧黄霞之后再往前泰夫被挡下来，没有太有机会，再绕出来交给中线的高波凯，高波凯进来砍下去，麦卡洛右侧一过来，中间起跳出手直，二号的阿基挡下了高博凯。哇，这就是本届琼斯杯啊，打到了先发的位置。外线的出手，外线赫伯起了，哎呀，有一个两分的中距离的命中率，这提升的非常多。但是说这是用挡拆去产生三分外围的投射，并且命中。中距离急停，本届琼斯杯最强的两支球队，赫伯，哎呦，哇！先看前面赫伯的 stat， 好，再给拖车，这里赫丹跳投 bucket， 也是第一节百分百的命中率啊，在进攻端。哦，在菲律宾这里 ，Fenner 外线再拔一个跳投得分，这跟命中率如何提升呢、啊？赫丹绕出来接球，外线起了赫丹。回味二十年了，那今年看中华蓝队有没有机会再把把这发生的失误变成前面菲律宾的转换机会？哎呦我！上赛季在韩国直男 KBO， 赫丹拿球，赫丹到底线韩杰玉外线起了被盖。阿布兰托上吧，过去也是菲律宾的国手，哇，毕竟。这个对战的组合、啊、是进二分，但最主要还是受到追击，在下半场也把几个主力换下去调整，就为了几秒钟而已了。高博凯推土机要转身进来，后仰跳投得分，麦卡洛低位要球，麦卡洛拉回来之后砍了，要投了，耶！裁判收步，赫伯上罚球线。赫伯攻下九，送 low post 去找阿基，阿基有身材优势挤进来到篮底下放了进，转移出来苏世轩再给赫伯外线起了 ，yes sir， 三八三一，林俊带过来，强行一个三分出手，阿基右侧切进来突破过来了，哎呦 ，Junior， 这三个人进攻，篮底下来。麦卡洛拿球翻身，跳投得分二十分了，有一段蛮大的落差。赫伯自己带之后急停了。阿基弧顶出手，苏世轩篮下的反攻，哎呀，苏世往前推进，赫伯中间罚球线急停，耶 ！Fenner 中距离起了球弹进去，自己来处理赫丹选的三分球。哇，阿基先回来了，外线 Derek Fenner 出手抢了高波凯，拿到球之后转身的勾射高波，很快就四犯，因为上半场刘尊就三犯。时间快到了，拆弹陈俊，现在剩下三分差距，过来，哎，这里篮底下结果是苦啊，投在陈一俊手上，马建豪拿球就起了，哎呀，到前面交给高庆伟高调，篮底下这个配合，脸上就一头歪了，巨人之力，高不去买到对方的犯规，有罚球的机会，哇，传出来去找马建豪，不过进来到心脏地带，哇，陈一俊突然之间拔了。全场来地板球再回给外线出现机会，曾祥军起了。Brentos 透过挡拆之后，外线小买办，曾祥军右侧切进来假网，两个假动作。一直到冠军赛最后这关头，曾祥军他是跳了出来。好，现阶段中华队有六分领先 ，Brentos 外线，而且还有四分钟。陈俊拉回来，自个儿拔中距离出手进，现在还有一分二十八秒。麦卡洛第一罚。第二罚，过底线，这里要传，稍微有点犹豫，篮底下真造干扰，阿基的罚球。我们在篮筐夺命演出啊！好，哎呀，这边让何乔，啊，被抄走了。
Ravenna 外线，来，特杀进来，出手来，篮板底下，哇，我心脏都真的难比七三平手。延长赛的第一个球，哎呦喂！他的罚，亚本届琼斯杯的冠军，而且两队分数打的罚了进去。第二颗也罚进，在 OT 延长赛当中，中华蓝队的得分的都这个球，在延长赛当中，现在要告一段落。麦卡洛，麦卡洛刺探步之后，要切底线顶开，林俊塞到底线，这边杀进来，蓝底下也是。关键时刻何乔登他的罚球第一罚罚进，罚的远端啊，这个球被对方直接抄走，我现在看，喂，哎，第二罚球罚进去了，哇，罚进去，外线没有办法投进冠军，这场非常激烈的比有点可惜跟